芒果口味的雪花冰豪迈的铺满了整个冰碗，摆上一块块冰冻的芒果，再加上情人果和蜜饯，最后放上冰淇淋，淋上香甜的炼乳。这碗御景最知名的芒果冰不但是消暑的良品，冬天吃也有不同的爽 Q 口感，类似冰棒，但是 它里面的香味，芒果的香味还是在啦。冷冻的芒果保留了果香，展现不同口感。御景因为芒果而声名大噪，每到艾文芒果产期，到处人声鼎沸，热闹滚滚。不过现在即使不是芒果产季，也有游客会专程来造访御景特色的山产餐厅，用一只鸡让饕客们快乐似神仙。我们吃了以后会快乐似神仙的、哈。啊，还有一个就是我那拜祖宗拜神明，也是很有心意的，所以叫做神仙鸡的。其实不止芒果出名，烤鸡了得，御景当地还有台湾的荞麦产业落脚在此，主打从器作加工到生产销售，一条龙又多样化的产品建构，打造台湾的养生品牌。连壳去把它蒸熟之后，出来之后我们还要再把它去炒，再把它去炒培过，然后就是把它的水收干，收干之后它里面的营养成分也不会流失掉，就整个会锁住，对，然后它淀粉是已经会被转化。冬天呢有冬天的假坏，不赶快芒果冰以外，各位记得我们要来到这边有个叫黄金荞麦啊。御景对台南来说虽然是偏远的山城，但凭借艾文芒果的盛名吸引外来观光客的实力有目共睹，如今再加上特色产业的加持，在追求休闲养生的现代风潮里魅力十足。民视新闻郑柏林俊明台南市报道。